今天暴力测试的对象是波雅 mini 里夹麦克风。怎样的暴力测试法呢？第一个场景，风很大的河滨；第二个场景，在一间餐厅里面，隔壁桌的讲话声音都非常大声。它有一个非常好玩的功能，就是变声。这就波雅 mini， 因为它真的非常小。导致它按钮也非常小，所以按钮小就变得不好按，而且它质感做得不错。接收器跟发射器外表做得很光滑，如果那时候手滑的话，其实拿出来是困难的。那也因为小，然后又光滑，如果万家手滑，那真的很怕它飞出去。这是三星手机 A34 内建的麦克风的声音。这是波雅 mini 麦克风开了3级降噪的声音。这是在餐厅里面用相机麦克风测试，是用波雅 mini 在餐厅里面用3级降噪的测试。